看现在的效果，像这种电蚊拍没有力了，我们花几毛钱来修一下，看能不能修好。我们看一下它现在的样子，是没什么力的了。看，高压不足。一会儿我们修一修，看修好了再看一下效果。这种呢是锂电的，型号 DP12255，5伏1安，输出工作电压3000伏。这个呢是要把这几个螺丝拆掉，还有这里还有长的一颗，把这个拆掉就可以整个拿下来。看一下一个电池红绿的，上面没有标注容量，但是买的时候说是好像是1000的吧，我也忘了。你要把电路板上面3个螺丝卸下来，就可以整个拿出来了。简单看一下这些结构，这边呢就是充放电的，这边是这下面这个是 Type-C 口的焊接口，这边是充放电。然后这一面呢就跟我们平时用的那些都是一样的了，这里就一个震荡，因为是交流电进来嘛，所以说它要变压，这里就会产生一个震荡，变成一种交流电，往这边变送以后，经过了这几个背压整流以后，就来到这一个储能的一个高压电容这里存储着，就跟这个是并联，跟这个网是属于一种并联结构。高压吸放就在这边，电蚊子。原理也很简单，现在呢我们就只要看一下这个高压电容有没有损坏，因为通过了这原理分析呢，就是电从这边进来以后，整背压整流，整出几倍，就高达的这个将接近2、3千伏一个电压。现在我们就看一下这个电容有没有坏。现在找来了一个新的，把这个换上去，2000伏试试看能不能用。现在电容已经换好了，我们把它装好，一会试一下效果，看看对比一下。花了一点时间，我们把它完全装好了，现在试一下效果。我们来看一下效果怎么样。看现在的效果，中气足了很多了，明显火花的猛了。这些小东西呢，有时候花个几块钱、几毛钱就能搞得定的话，我们在家里能学一下，简单用一下，不要浪费那么多东西。毕竟像这种小电容的话，也就几毛钱一个，在网上买几块钱，包邮10几20个，是不是？好，今天这个电蚊拍高压不足呢，就维修到这里了。